哦，已经开始了。他太早放了吧？高枕啊，完全没有任何预告哎，没有倒数哦。难过。去年有啊。对，去年有哎。我只说在滑浪。感觉好像什么东西一直飞出来。为什么我们不会被游客砸到？为什么没有倒数？睡的人会砸到。烟火连砸。我脖子好酸哦。对不起哦，烟火。对不起，烟都往另外一边飘，好棒。我觉得是因为今年黑心油让他们12点了吗？当然12点了。那为什么没有倒数？我已经蛮可惜没倒数。对啊。哇，好近哦！每年都这样子，第2年了。哇，好亮哦！哦，好亮哦！天哪，民进党耶！比周杰还要闪。哦，哦，好亮哦！哇大家都在乱叫。！Happy New